短的快速的无视加长的轻柔的无视，两个音效就可以让你的片头立刻温柔起来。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镜，这是第493期。你是不是曾经在旅拍过程中自己拍了一些很唯美的素材，然后剪辑的时候呢，不会设计音效和音乐，然后总觉得差点意思？今天的每日镜你一定要看完。这次呢，我又给大家设计了一个非常简单易上手的一个唯美旅拍短片的音效工程文件自己拿去练习模仿一下，还是非常有帮助的。我们来先看一下这一段。好，就是前面这一段音乐和音效的设计，有没有感觉到非常的唯美舒服？其实它的一个剪辑原理就是前面一系列的运动的一些素材，比如说鸽子起飞人物跳舞放在前面主要是为了搭配一些相应的音效，比如前面的短的快速的乌什，主要是为了搭配前面这个人物跳舞和鸽子起飞这两个素材，然后又一个呼的乌什。这个地方主要是给这个空旷环境里面鸽子的起飞增加一点点质感，然后再搭配鸽子飞走，就能够完成后面这个音效的设计。看到没？这个呼的音效在底下呢，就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然后这两个音效呢，就能够很好的呼应前面鸽子单独起飞和美女跳舞，然后后面鸽子在空旷房间起飞这么一系列的快捷镜头。然后我在这个鸽子起飞的拟声音效，就是这个翅膀音效下面呢，还放了一个上升停止扭曲的这么一个声音，主要是为了辅助前面的这个鸽子起飞的声音，让它的层次更加清晰一些。放在一起听一下，顺便还能带来一种那种风声的沙沙的声音，效果非常的理想。然后我们听一下我选的这首音乐前面是比较轻柔的钢琴，然后到后面场景突然切换了以后，在这个位置我做了个标记音乐突然变化了一下，这也是一个凸显短片节奏的一个点。所以说我们选音乐的时候，如果它有这种轻微的节奏变化，我们都可以去搭配不同的场景来进行一个转场，特别的好用。所以说这个地方就可以让这个短片的段落在这个地方显得非常清晰。那段落一旦清晰了，短片的质感和节奏就有了。希望这期视频的几个小技巧能够帮到你，我们下期见。